我2021年刚刚接触链上数据的时候感觉如获至宝，那种喜悦的心情不异于拿到一本武林秘籍啊！所以大家看到了我连续数周在去年的时候都在连续更新链上周报的数据但是最近我一点都不想聊这个链上数据了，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因为最近的大涨这个链上数据竟然不知道钱是从哪里来的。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我们今天就来白扯一下大家好，我是阿力。如果你是第一次打开我的视频，我的频道呢是专注于加密货币和区块链技术。我们本期视频跟大家来聊一下我个人呢对链上数据的态度的一些转变。那么聊完这些问题，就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那么以后链上数据不能作为重要的参考数据了，以什么为参考呢？我会在视频中一一跟大家讲到，希望你能看到最后。如果你在加密货币投资超过1年了，恭喜你，你已经经历过了2次小牛市、2次小熊市，以及无数次、无数天的磨人的横盘整理。如此折磨人的一整年下来你还能坚持在这个领域说明你至少已经成功一半了。那么这一年总结下来，真的是起起伏伏、跌跌宕宕。我们频道最早的朋友最开始呢都是在去年这个时候开始通过我了解到狗狗币的。我也是很多次提到过有至少5位朋友在去年4月份就盈利超过100万美元了。不管怎么样我都感谢狗狗币能够让我走进加密货币这个行业，并且在做加密货币相关视频方面慢慢的深入。最重要的是在投资加密货币方面也是越来越是得心应手。最重要的是遇到了这么多支持我的好朋友。那么我们频道现在观众数量虽然不多，但是呢平时在留言区我还是能感受到大家的热情这个虽然我没有一一的都回复大家的留言但是我都看到了。说实在话，非常的感谢大家，无以为报，只能呢继续加油，将来做出来更好的视频来回报给大家。我们说回正题我们先看链上数据做的最好的这个 Glassnode 这个网站那么这个平台在过去的2-3周的周报中连续多次强调熊市来了。那么我在之前的一些周报里面也发现一点端倪，在暴跌之后的周报中这个网站连续好几期都在讲大数据显示目前大资金大鲸鱼依然是在买入，很多人包括我自己在内也是被误导。所以呢在过去的3周内我并没有跟大家提起链上周报，因为我开始怀疑这个网站了。另外跟大家看一下他们家的收费的标准最顶级的收费的项目是1个月800美金，一年下来呢也是将近1万美金了我花了1万美金，你居然给我看这个，是不是太缺德了？那么在过去的2-3周我每次视频都在强调我本人坚决看好比特币的后市看过我视频的朋友们应该都记得那么并且呢我自己也是在不断的抄底。那么上周我在视频里面提到了一个人的观点那么这个人讲未来10年比特币的市值呢会超过黄金当然了，肯定有人会取笑他或者是取笑我都没有关系只要有人坚信这个理念，坚持定投，直到比特币过100万美元的那一天咱们不断的进行信仰充值，那么也是值得的，至少呢你会跟着一起赚到钱了。那么说到这里一定会有人问，那么到时候狗狗币会多少钱呢？那么你算一下，比特币要翻25倍的话，那么狗狗币会翻多少倍呢？那么接下来跟大家聊点搞笑的那么上周末比特币暴涨的那一天推特的博主叫 Firex 突然发了这么一条推文我给大家念一下。那么他说其实我是有一些疑惑的，疑惑呢分为2个部分。昨天大涨肯定小伙伴们都很清楚了，但是比特币和以太币怎么涨的和为什么涨就是奇怪的地方。首先价格上涨必然是资金的购买，那么资金的购买就需要体现在交易所或链上的资金变化，但是我没有发现较大幅度的资金变化。要知道昨天的成交量相对于前一天是翻倍了，但是我们从链上的资金波动、交易所的资金流入、交易所的资金流动，甚至看到了 USDT、USDC 和 BUSD 的数据都没有发现任何的异常。在综合数据上，截至到今天早晨8点的资金情况和昨天同期的数据几乎一样，这就很奇怪了。既然没有大规模的资金变动，怎么会产生大规模的成交变动？而且这个成交量翻了倍还要多。他的这个推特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这个 Firex 是一个非常勤奋的文字的博主他的推特的这个关注量也很大，尽心尽力无偿的跟大家分析链上数据，而且呢几乎是每一天都在更新不间断。
非常值得尊敬的一个博主而且呢，他也是这个 Glassnode 的顶级用户，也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每个月$800的这种用户Tar 3。但是呢，诡异的是链上数据竟然没有出现资金进场的迹象，也就是说在这个大涨之前没有给出来任何人这个信号。这么大规模的上涨，带着巨大的量能的放大，不可能没有一点点的这种迹象。那么我个人的观点呢，就是 Glassnode 一定会有一些后台的数据不为人知的一些数据。那么他们会根据用户量的变化来分析，他们是否要放出一些有用的数据所以说这个链上数据Glassnode 最近做的呢一点都不地道，在遮遮掩掩，帮着这些大资金在做掩护，在欺骗广大人民群众。而且呢，这种欺骗呢是真金白银的欺骗那么有点像去年的某些人的做法了希望其他的这些大数据网站都多一点武德，不要跟这个玻璃节点去学那么说到这里，最大的一个问题就出现了。那么我们以后看什么数据呢？图兰币已经被打倒了它这个连续多次不准被打倒了。那么 Glassnode 叛变了，那么我们广大散户怎么办其实广大散户只需要盯着特斯拉和这个 MicroStrategy 就可以了特斯拉不是说依然没有卖掉吗？他们手里面依然持有比特币。那么 MicroStrategy 每次在大跌的时候都是补仓的，这不都是我们要学习的好榜样吗？对于长线投资长期定投的人来讲啥都不要看看什么也没有用。那么我不知道多少人能够坚持这种长期的定投这个说起来很容易，做起来真的是非常的难。我自己呢是有切身的体会那么我个人定投的这个最大的原因还是因为穷如果说本金够多的话，那么早就是梭哈不去看了。那么能忍住，能管住手，不去梭哈，需要的定力呢可不是一般的大那么如果你手里面呢可支配的现金很多，而且呢又坚持住了长期的定投，恭喜你，你一定会发大财我在这里提前恭喜你一下那么如果你掌握了这种定投的功力，再琢磨出来一些必生币加上一些复利的这种威力的话，你想不发财都难的。那么我们前面也说了，长期定投的朋友可以不去关注每天的价格的起伏变化了，坚持场外挣钱就可以了。那么至于短线操作的朋友我建议你多关注一下未平仓合约的数量，如果未平仓合约数量突然变大，那么再分析一下多空比，跟大部分人反着做就可以了。另外还有一个短时间内这个累积的涨幅比如说60天的累积涨幅超过了100%了，那么差不多就要有大幅度的回调了如果说你是做合约的朋友那么我建议你不要天天盯着这个讲 K 线的博主了，因为看了也没有用顶多就是一点点的心理安慰，做一些这个心理的这个按摩没有什么用。你该爆仓的还是会爆仓一点用都没有好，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节目所有的内容了，希望能够带给大家一些思考。那么在我们以后的视频里面，我会多分享一些我最近读的一些关于区块链和比特币的一些读书心得，希望你能够点赞、转发加订阅，让我们一起进步，共同发财。Peace。